钻进冰箱整蛊闺蜜。Later。为什么又是我做饭呢？呀，这就是大美。你干嘛呢？你这做的是啥呀？哎呀，别乱！啊，你做饭呢呗，非得让我做，每次都是我做。你是咸的还是？哪儿去了？不来还在呀？他怎么神出鬼没的呢？